是7:30出门去图书馆，今天要交我们的开题报告，所以今天一整天可能都是待在图书馆的。现在是北京时间晚上的10:30左右，我今天早上到图书馆一直到现在都没有出过图书馆，我都没有下过楼，我一直在3楼在图书馆那个位置待了一天，回去还要把开题报告发给老师邮箱，就是一些个有一些些的紧张。今天阿婷给我带了一个面包，一个鸡蛋，一个橙子，一瓶牛奶，他简直就是一个小天使，冒着雨来给我送吃的。晚上好舒服。现在是北京时间8点钟，我去自习室，因为外面下雨了。今天确实有点冷，我又穿了一件卫衣。倩倩刚给我带了瑞幸回来，现在准备去那个图书馆，背了好大一个书包。
The person that sent this to you wants you to know that they think you're cute. So please don't be rude. They want you to know they like you.